帮忙，快点！我的个拆下来，这哪能认识？你就咋弄的？这谁弄来着？你弄的？哦，这挖机不，这履带不应该搁挖机上面吗？咋个跑这地儿来？我想拿这个连轨板练练手嘞。练手你不应该叫履带往那边练吗？你咋给我练长嘞？小朋友，说实话，你是想拿来吧？师傅，我错了，你别生气。其实是俺家里边装房子急等能用钱嘞。我想叫这个连轨板拉出去卖了。耍点子小聪明。你想挖机，如果说缺了履带，快管走路不管，早晚不都在发现吗？有道理。是嘞，那师傅这连轨板现在给他放着，这咋弄啊？咋弄？那我肯定是我上去，下午还有活嘞。